早餐。三天的住宿我都有买含早餐的那个住宿券，但不知道饭店的早餐准备的，等一下去吃早餐。饭店的米粉汤，龟屌，不是米粉汤，是龟屌。尝试看一看，他们龟屌是这样。我喜欢泰国的鱼丸，因为我是吃鱼丸长大的小孩，所以对鱼丸我很挑剔。那么泰国的鱼丸它很 Q 弹，比台湾比东港的任何其鱼丸都来得 Q 弹，口感很好。有奖吗？好，谢谢。曼谷的早餐，吃完早餐再走吗？对，第一次来曼谷的，什么事情都是好奇。车子，现在塞车的曼谷。
这个起锅有无？太侪台湾人拢爱用这个起锅。啊，甲买，我紧好，再等下甲买。按一人买一条。免许，咱先买一条，先来用买迄落，迄较加买一条。什么？这个啦，等下后边我先。
大家观看，很兴奋。等一下，干儿子，应该9点10点，我们就要出门去水上市场了。那就先这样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谢谢。